完美告白，爱就大声说出来。这里是辽宁卫视完美告白，我是主持人涂磊，欢迎所有来到现场的观众朋友们，欢迎你们。同样热烈的掌声送给我们年代团的观察员们，同样也热烈的欢迎你们。接下来我们掌声有请第一位告白者。大家好，我叫倩倩，今天是来跟我的男朋友然后还有我的室友告白的。他们两个应该是互相喜欢的，然后是因为有了我的介入在里面，然后才没有办法在一起，然后所以我就觉得那我就退出，就希望能够成全他们。不，你退出？你参与过吗？参与过啊，我都说了是我的男朋友。来把这事儿跟我们说一下。我室友叫小雨，我男朋友叫博贤。我跟博贤在一起没多久以后吧，我就觉得有些不对劲儿。我跟他一起去逛街，我就看上一条裙子，结果他跟我说那裙子不适合我，就适合小雨，我要不要买回去送给小雨，说小雨穿上肯定特好看。我是因为小雨才认识他的，所以我也就没有多想，那衣服我也买了。然后我们俩有一次去吃火锅，他也跟我说那店是小雨以前说过很好吃，其实我平常跟他说哪哪好吃他可从来不记得，所以我越想越觉得不对劲，我就打电话问他，我说你到底是不是喜欢小雨。然后呢？他虽然没有承认，但我觉得他还是喜欢小雨的。你不问干嘛不直接问小雨呢？我问了，小雨也是跟我说没有，而且我跟我男朋友在一起没多久，他就说他要搬出去住了。我后来约他出来的时候，他就不怎么出来了。以前我俩是天天黏在一起那种。我后来把这些事情都联系在一起以后，我就觉得他们俩应该是有一些什么。那你今天到这儿来真想撮合他们俩，还是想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儿？其实都有吧。如果他们俩真的是互相喜欢的，那我真的是真心希望他们俩能够在一起。成人之美的心固然大家都有，如果是我，我也希望有情人终成眷属。但如果他们俩要是真的有感情的话，我倒觉得这个男生挺恶心的。如果他们俩之间真的背着你有点什么的话，说难听点，这两人之间干的事全瞒着你，你还撮合他们干什么呢？这完全有悖道德呀。因为我觉得他们俩应该是相互喜欢，有好感，有好感、啊、而且应该是在我表白之前然后他们俩有好感，就因为这样我才更会愧疚，就觉得也许是我破坏了他们。其实世界上80%的事都不是坏人办的，而是好人好心办坏事儿，所以说我觉得你们仨就是应该挑开天窗说亮话，自己就选择自己最爱的就完事儿了，别这么绕。其实我觉得你的男朋友和你的室友压根儿就没有什么，他们就是纯洁的这个男女朋友关系，就是朋友。你别忘了，你跟你男朋友在一起还是你的室友介绍的，他不可能是说是你扩大了他们之间的这个关系，你懂吗？如果发现他真是一个会和女孩子搞暧昧的这种男生，我们宁愿这种男生不要。那如果他的男朋友和室友之间是没有这层暧昧的，他们就是很单纯的男女朋友关系，你现在站出来就然后进行这样的一种表白之后，你们三个人之间的关系不是更加的尴尬吗？不尴尬，我觉得如果真是没有的话正好澄清，不尴尬，不要这么那个。首先第一，你不信任你的男朋友，第二，你不信任你最好的朋友，而且你的男朋友还是你的室友帮你去介绍的。其实我觉得恋爱中的两个人都是很敏感的，他爱不爱你，他喜不喜欢你，他有没有真心的跟你在一块，其实你是能感觉得到的。如果真的按你所说的话，我觉得这个男人做的事情确实挺恶心的。所以我觉得这三个人都不够爱，否则不会出现妥协。其实还有一些事情，当时我会跟我男朋友在一起，其实不是我表白的。不是你表白的？谁表白的？是当时有一次，我不是老让他帮我约他吗？有一次约完，然后小雨就先走了，然后我男朋友他就看起来也不是特别开心，然后但他问我，他说你是不是喜欢我？那我确实喜欢人家嘛，我就承认了。然后后来他说那我们就在一起吧。当时那个状态，我现在回想起来觉得特别像赌气的那种感觉。倩倩与室友小雨情同姐妹，却因为男孩博贤的出现，两人关系逐渐疏离，直至倩倩与博贤恋爱，小雨竟悄悄搬出与倩倩同住的居所。事后男友多次提及室友小雨，让倩倩意识到本来是博贤女友的自己，却好似破坏了室友与男友之间暧昧不清的感情。在生活中无力沟通此事的倩倩
选择来到现场，要向室友和男友说出心中的困惑，并表达如果在认识他之前两人就早已心生爱慕的话，愿意成全二人的愿望。那么事实如果真想倩倩猜测，小雨和伯贤早就心有好感，为何没在认识他之前走在一起？事实的真相是什么？他们会来到现场接受倩倩的告白吗？我完全赞成你来到这儿。第一，你在生活当中已经给了他们很多次机会问了，但他们没有说。第二，三个人如果都沉默，没有一个人把它打破，结果后果会越来越重，你反而成了最勇敢的要打破这个沉闷的局面的人，所以我给你点100个赞。来，请站到开启告白之门的按键旁边。你希望他们两个人来还是一个人来？我希望他们两个人都来。如果只是一个人来，你希望谁来？伯贤。为什么？因为我觉得他才是这个事情的关键。如果他来了之后大发雷霆地说你自己胡乱猜想，我压根就不喜欢小雨，我一直爱的就是你，你今天把我召到这儿来让我没脸没皮，怎么办？他不是这样的人。如果他来了他说他爱的就是你，你信吗？如果他是很真诚地说，我愿意相信。那如果说他爱的就是小雨呢？他向你说对不起呢？那肯定就是和我来这儿的目的一样，就是希望他们两个能够在一起，然后我退出。你真的能放下？要说放下其实不是那么一件容易的事儿，因为毕竟我也喜欢过他，但是我会努力，而且我觉得我应该能做到。如果他们俩都来了，他们说在认识你之前他们又好了，你会怎么做？退出啊。除了退出有愤怒吗？其实这段时间我觉得该生的气都已经生过了。那还能做朋友吗？看他们之前究竟发生了些什么吧。没什么，就是在一起相爱过。那如果是分手了以后的话，那我觉得 OK 啊。这孩子真坚强。我是说你没心没肺好呢，还是说你这个人这个胸怀大度好？没心没肺吧。但是总而言之我放心，我放心这个门打开之后你不会有太大的剧烈行为，好吗？让我们一起倒数个数，5 4 3 2 1，请按键。主持人好，各位老师好。伯贤，你跟他什么关系？我跟倩倩是男女朋友。朋友，你
我是先跟小雨认识的，然后每次我约小雨一起出来吃饭，小雨都带着倩倩。有一次吃饭，我们刚点完菜，小雨就说他有事先走了。其实我挺生气的那次，因为我觉得他是喜欢我的，我也喜欢他，他干嘛要这么做呢？那天晚上我就问倩倩，他是不是喜欢我？然后他说他喜欢我，我说那咱们俩就在一块儿吧。不然你怎么问得出口呢？你又不喜欢人家，干嘛问别人喜欢自己干什么呢？我确实是想知道一下，如果我跟你好，小雨他会不会做什么表现？他是不是真的喜欢我？我觉得拿一个女生的感情这样去戏弄实在太过分了。关键还是她的好朋友吗？对啊，而且你拿一女孩当备胎已经够可恨了，更可恨的是拿这女孩当试纸。我觉得年轻人就这样游戏感情吗？你不觉得这样很自私很残酷吗？其实她不仅仅是试纸，因为她也说了她也很好，她想享受其人之福啊。所以我要说，天下的父母真要好好把自己的孩子教育好，把自己的孩子教育有情有义，做人要负点责任，知道什么是礼义廉耻。话说的虽然重，但用在你身上一点都不重。今天要是不把这事儿给说重了，你根本不知道你做的这个事儿到底有多难看。我相信他也许也不是有意的，只是我当时太主动了，他可能不知道怎么拒绝我。我理解你这样说话，因为你还爱着他，但你也要分清是非嘛。接下来你自个儿跟他说好吗？来来来来来来来，你站这儿来，你站这儿来，你站那儿去。你可以接受，你可以不接受啊。接下来是伯贤的告白时间。倩倩，对不起，其实我不是有心要骗你的，其实我一开始就挺喜欢小雨的，我也觉得他是喜欢我的，但是我真的不明白他怎么能帮助你一起追我呢，所以我当时也挺生气的，也是赌着点气就跟你在一块儿了。对不起倩倩，伤害到你了，我不是诚心的，对不起。请你原谅我，倩倩。我之前也猜到了，所以我要到一个答案，我很满足。我们分手吧。最后分别的拥抱。童老师，小雨今天来现场了吗？既然他都已经承认他喜欢小雨了，就我希望小雨能够来现场，我们把话说开，我不希望因为这些事情我和他连好朋友都做不了了。虽然说男生是关键人物，但其实杨宇真正的态度决定着他们之间的友情是否还能够维持下去啊。现在我们谈论的已经不是爱情了，而是友情的珍贵。来，把第二现场打开。
因为我觉得我出来的话，我觉得我们都会很尴尬。那你干嘛要来呢？我想跟倩倩把我们的事儿都说明白。我知道倩倩是喜欢伯贤，所以你喜欢伯贤吗？小雨，其实我也想知道你到底喜欢伯贤吗？我知道你的性格吧，有时候遇到什么事儿你都不爱说出来，往心里面憋着。但是今天我觉得真的，我希望我们可以好好的说清楚，我也希望可以得到一个你真诚的答案。倩倩，我知道你对我特别好，所以你说你喜欢伯贤的时候，其实我真的是特别希望你能幸福。那你喜欢伯贤吗？我相信你，我相信你不是故意的，请你来现场好不好？对不起，倩倩。好，既然你这么难以回答，你先考虑一下。我劝你最好能够来到现场，把这事说清楚。既然有人可以打破局面，尤其是一个受害者，打开，你们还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呢？把地下现场关了。我们给小雨一段时间考虑一下是否来到现场。当然，我希望他能够到这儿来把这事说清楚。但是我希望倩倩能够做好准备，考虑清楚你将会面临到的一切。当看到真实的现状的时候，是不是能够像你现在这样还面带笑容？但无论如何，我们所有的人都会鼓励你，支持你，好吧？倩倩和小雨情同姐妹，在偌大的城市中互相依靠。本来在介绍倩倩与伯贤认识之前，小雨和伯贤两人早就心生好感，但却因为诸多顾虑，两人都没有表达爱意。而当开朗大方的倩倩对伯贤一见钟情并告白后，善良内向不善表达的小雨却做出了一个错误的选择，默默促成自己喜欢的男孩伯贤与室友倩倩交往。当纠结的爱情与纯洁的友情碰撞并逐渐澄清后，小雨会来到现场面对倩倩的告白和接受伯贤的爱情吗？我建议还是你去开吧，你比较有资格，去吧。做好准备了啊，这个脚已经迈到这一步，只要迈进去一点点，你就可以看到真相。你不敢。小雨已经很多次想要脱口而出说出我到底喜不喜欢伯贤，你每一次在关键时候你都插话，虽然每一次插话都是说没关系的，你说出来吧，其实你心里害怕的要死，是吧？但是勇敢一点啊，事实是怎样就是怎样，好吗？什么东西也没必要一直委屈着憋着，希望待会儿他出来的时候你能够真实的表现自己，该哭哭该笑笑。来，让我们一起倒数五个数，看看小雨会不会来到现场。5 4 3 2 1，请按键。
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杨宇，今年23。为什么刚才不愿出来？我出来我特别怕尴尬，我觉得我特别不敢面对他。既然你们三个人已经来到现场，我觉得我的问话已经不再重要。今天咱们要做的就是把一切虚伪和沉默打破，把实话说出来，结果呢该怎样就怎样，做得了朋友就做，做不了朋友就各奔东西。但是记住，尊重别人也尊重自己，可以吧？可以。可以做到吧？不要再憋着了啊，越憋越出大事儿。来，杨宇站那儿，伯贤站这儿。今天要告白的是倩倩，倩倩站中间。记住我说的话啊，坦诚相待。接下来是倩倩的告白时间。小雨，其实真的让我能够有勇气站在这儿的还是因为你，因为我觉得你会把之前的感情你都隐藏起来，你是因为顾及我的感受，所以我总觉得我也有错，明明是你先认识他的，然后我却完全没有注意到你那时候有不开心，有难过，有你的情绪可能不对，我就每天就傻乎乎的回来，还跟你说我今天去哪儿约会了，我今天吃了什么东西。我觉得我那时候特别蠢。其实你有什么你真的可以跟我说，你也知道我这人平常出门在外常年别人不说清楚了我就什么都不知道，然后我也不明白别人的言下之意。倩倩，其实是我不好。你跟我说你喜欢他的时候，我是打心里希望你们俩在一起。我只是不知道，就是会变成这样子，我就对不起倩倩。我知道，我真的我都知道，我也相信你。我刚来北京的时候我俩就住在一起了，然后那时候我特别懒，我俩周末出去买吃的，然后说回家做饭，其实每次都有去到超市，然后看到什么吃的我就一个在那买，然后我说我要吃这个我要吃那个，你每次都顺着我，然后买回去又都是你做的，我家负责在旁边看着吃。记不记得那时候我老说你是我田螺姑娘，我没想到你后来还真是田螺姑娘，给我做完就走了，是不是？我不是故意要躲你的。我记得那时候我刚来这儿，然后就老加班。有一天晚上，那天晚上下班特别晚，然后那天特别的冷，你怕我一个人回来路上不安全，就跑去车站等我。那时候我就觉得你真的是一个
好不好？好。你都知道我平常很少哭的吗？但是当这么多人面哭，好丢人。那其实你不说我也知道你的想法了。我今天来到这，其实也需要有很多的勇气。还是我有错在先。其实今天来，我也有几句话想跟你说。其实我从第一次见你我就很喜欢你，我一开始想跟你表白，可是我怕你会认为刚认识没多长时间这个男孩就说我喜欢你，你会觉得我不认真，我怕最后连朋友都没得做。我不知道我现在说这个是不是晚了，但是小雨，我真的非常在乎你，咱们俩在一块。签上了，签得安心吗？其实我一开始就知道我错了，我今天来也是想诚心的向倩倩道歉的。你们以后怎么面对倩倩？我觉得倩倩应该也不会太在意吧。那是你的理想化，倩倩不会太在意。
一开始是你把自己最心爱的谦让给了别人，最后碰那个没心没肺的就欣然接受了不属于自己的爱情，但今天你们俩联合起来要把它要回去，人家还笑着离开，你还说他应该不会太介意吧。即使现在你们手牵在一起了，但是你们俩面临的问题还太多太多，不光是倩倩，倩倩很勇敢，她已经离开了，关键是你们两个人，无论你们俩在一起以后会怎么样，不过目前有一个更重要的事情，就是提醒你们俩，你们两个要共同非常认真地给倩倩一个道歉。我只有四个字，好自为之吧。来，再见。接下来我们有请下一位。来来来来这儿，来来来，宝贝儿，来这儿，来这儿了，来，来来来来来，先让他们坐下，站你旁边坐下，站住，坐，宝贝儿，来不紧张，来来来，坐，太不给你面子了，他有点紧张嘛，他也第一次登台啊，好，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叫彭旭，来自北京，我是一家狗场的老板，也是一名职业训犬师。那你今天带着这么多狗狗来干嘛呢？今天是向我一个心仪的女孩告白的。为什么要带着狗呢？因为我们俩相识相知是通过这只狗。怎么着，跟我们说一下。大约半年前呢，我接到了一个电话。彭旭接到的电话是一位叫彭彭的女孩打来的，电话中彭彭诉说自己好心收养了一条流浪狗，取名刀疤，因为刀疤的不良习惯要向彭旭求救。因为这个电话，训狗师彭旭与好心女孩彭彭相识，没想到的是曾经受人虐待过的刀疤却咬伤了彭彭，而彭彭因为怕狗再也没有来到彭旭的狗场。那么彭彭会接手训狗师彭旭的告白吗？你还没有跟他表白过是吧？没有，因为不好意思嘛。你有没有了解过他有没有男朋友？以前他被咬之前没有男朋友，因为他时不时的，就是一到周末他有时间休息，他就带着狗去狗场找我。如果他有男朋友，他可能会陪男朋友吧。一个训犬师和狗呢能够很好的交流。和人呢不知道怎么说话，然后呢平时不敢说，今天跑这舞台上来，希望能够对刀疤的主人，就是自己心仪的那个女生，是吧，表露心迹，是这个意思吧？是。我觉得她这个表白的成功率不高，因为这女孩已经从一开始的爱狗变成怕狗了，然而你的生活呢又时时刻刻跟狗狗分不开，对于一个怕狗的人，你想让她变成一个爱狗的人，这简直就是做梦。这个女孩她不怕狗，他是怕狗咬的，开始他爱狗的，因为他养了狗，只不过因为狗咬了他，他怕这只狗，这是一个本质的区别。我觉得现在问题不是在狗身上，而是你压根就没有了解对方有没有男朋友。我现在害怕的就是你在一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况下面对这个狗的女主人去表白，万一他的这个感情状态不是单身呢？你觉得有男朋友或者有甚至有老公的女孩能跟一个单身的男孩一起去遛狗吗？好吧，坐。你看狗都急了，坐下，好吧，坐，坐。接下来你是带着他们俩一起去开启告白之门呢，还是你一个人去？我带着他们俩一起，因为我要让他帮他消除心里的恐惧。去吧。你这样，你把刀疤放我这儿来，让刀疤朝着门啊。然后你看刀疤的反应就知道这女生到底有没有来，好不好？
来，让刀疤坐。刀疤，来，刀疤坐。坐，坐，他不坐，你别撒尿啊。刀疤，刀疤坐，坐，坐，刀疤。没事，不坐也行，不坐也行，就站这儿别动。我来问你几个问题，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第一，如果女生今天没来怎么办？如果她今天没来，那我就知道她心里是怎么想的了。那接下来你会怎么做呢？我觉得喜欢一个人就是要让一个人幸福嘛。如果他没来，那可能他还是对狗非常介意，那我离不开狗，那我就祝他幸福。如果他有男朋友了，那我就祝他跟他男朋友就是百年好合，白头偕老。但是如果他男朋友欺负他，那我就带着狗收拾他男朋友的。不能人仗狗势啊。我再问你一问题，如果女生来了，但是她却说，虽然我喜欢狗，但只是个爱好，我不能接受一个终生以狗为职业的男人，你会选择你的职业，还是会选择你的爱情？我会选择狗。宁愿放弃爱情？对，因为小时候生活在四合院里嘛，跟小伙伴去河里游泳的时候，有一次溺水了，其他小伙伴都吓呆了，只有我们家养那个狼狗冲到水里叼着我衣服就给我叼上岸了。那时候我就发誓，我一定好好照顾狗。你愿意为了终生与狗为伴，甚至这一辈子不娶是吧？要娶也娶一个能接受狗支持我的。尤其是我现在学了训狗以后，我特别特别想带着我的爱犬们去参加世界比赛。行，希望总有一个女人把你连狗一块训了啊。让我们一起倒数五个数，五、四、三、二、一，请按键。带狗？不，没事，他现在不咬你，不行，这是赛赛。不，你别让他。你相信我。你让他下去行吗？要不然他吧。被咬了？嗯。哪儿啊？我看看。腿。哦，腿是吧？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叫鹏鹏。知道你来干嘛吗？听说他向我告白，然后都上电视了。这男生喜欢你，你知道吗？现在知道了。以前不知道。就。我看他非常腼腆啊，我们直接让他告白好不好？你有准备吗？没有，没有准备最好了。来，站到圈里。接下来是庞旭的告白时间。鹏鹏，其实从第一次听到你声音，包括在犬舍见到你人，那会儿就有点喜欢你了。但是我一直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尤其是这一个多月以来，我想给你打电话，有好多话要跟你说。我希望今天借这个机会站在这个舞台跟你告白，你能给我一次机会做我女朋友吗？突然你要跟我告白，其实我也
挺紧张的，还是上电视了嘛。然后我都不知道你喜欢我什么呀。喜欢你好多啊，因为我生活圈里你比他们都漂亮，还有就是我觉得你特别有爱心有责任心，就是你见着刀疤被狗贩子打被狗贩子虐待，你把它保护下来，你把它买下来，我觉得就这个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得到的。其实我也没有你想的那么好，当时只不过就是头脑发热嘛，然后给它买下来了，其实就是想尝试一下，以前没有养过狗，但是它咬我以后我真的没有办法再接受它，其他狗也一样。其实刀疤是对人心里边还是有一定防备的，因为它之前被虐待过了，通过这一个月以来我每天对它的训练，它也有话要跟你说，我能把它带上了吗？啊，你相信我。我还是不行，我不想。就一次，就这次一次，我保证有我在，就是它咬着我它不会咬着你，我宁可让它咬我，行吗？你训它那么长时间能咬你吗？你再给我一次机会，也再给刀疤一次机会，好吗？只有一次，就一次，就一次。那你让他离我远一点。行行行，行行行。你看，这是刀疤要跟你说的话。摸他一下。我不想摸他。刀疤，他都不想你。我还有一份礼物要送给你。干嘛？好吗？咱们俩是因为刀疤相识相遇，也是后来因为刀疤相知。我希望你能给我一次机会，也能再给刀疤一次机会，做我女朋友，好吗？我不能说对你一点感觉没有，其实我现在还是不太能接受狗，你能不能为了我放弃他们？听我把话说完行吗？因为我把他们当成自己的孩子一样，原来由第一只变成四只，由四只变成八只，现在100多只。我不希望我把他们放弃了，因为你我把他们放弃，他们又成为流浪狗，又成为第二个刀疤。我不希望他们被别人虐待，我对他们有责任。如果我要是把他们放弃了，因为你，那以后我也能可能会因为别的事儿把你放弃了，你说对吗？我希望以后代表中国去参加比赛，参加世界比赛，为国争光。我需要你支持，也需要他们支持，好吗？其实刚才听有的老师问这个问题，然后其实我也想再确认一下。那我。你都在身边，他怕什么呢？
坐，坐。多好的一家三口。行。来，把那花给我，咬着。狗对主人的忠诚和无限的包容。我是向我的妹妹和我的前男友告白，我希望我的前男友离开我的妹妹，不要伤害她。我师父向我师母告白，她今年都100岁了，我师母今年都97岁了。推开门一看，她跟那个女孩正在那儿一个角落里，她搭着人家肩膀。如果是一个男人，他要有原则的话，他不可能再回来跟你的妹妹去谈恋爱。真的是浪子回头了，他对你的妹妹是真心的。我师父开着给你表扬，猪八戒没媳妇了。在这个场上有多少男人或女人动不动就我爱你，老爷子一句我爱你没说却感动了所有的人。干嘛呢你，放开他的手，谁让你来。我们有一句话叫做这个什么样的主人养什么样的狗啊，你要是一个好主人就养出一条善良的狗，有可能你也会碰上如此幸事啊。总而言之，狗身上有我们所要学习的很好的品质，对自己爱心的忠诚，对自己爱人的无限包容，所以说我们祝福他们。好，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完美告白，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谢谢大家。好吧，来，不紧张，来来来，坐。他太不给你面子了，他有点紧张嘛。嗯，他也第一次登台啊。好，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叫彭旭，来自北京，我是一家狗场的老板，也是一名职业训犬师。嗯，那你今天带着这么多狗狗来干嘛呢？今天是向我一个心仪的女孩告白的。为什么要带着狗呢？因为我们俩相识相知是通过这只狗。怎么着，跟我们说一下。大约半年前呢，我接到了一个电话。彭旭接到的电话是一位叫彭彭的女孩打来的，电话中彭彭诉说自己好心收养一条流浪狗，取名刀疤。因为刀疤的不良习惯要向彭旭求救，因为这个电话，训狗师彭旭与好心女孩彭彭相识。没想到的是，曾经受人虐待过的刀疤却咬伤了彭彭，而彭彭因为怕狗再也没有来到彭旭的狗场。那么彭彭会接受训狗师彭旭的告白吗？你还没有跟他表白过是吧？没有，因为不好意思嘛。你有没有了解过他有没有男朋友？以前他被咬之前没有男朋友，因为他时不时的，就是一到周末他有时间休息，他就带着狗去狗场找我。如果他有男朋友，他可能会陪男朋友吧。一个训犬师和狗呢能够很好的交流，和人呢不知道怎么说话，然后呢平时不敢说，今天跑这舞台上来，希望能够对刀疤的主人，就是自己心仪的那个女生，是吧，表露心迹，是这个意思吧？是。我觉得她这个表白的成功率不高，因为这女孩已经从一开始的爱狗变成怕狗了，然而你的生活呢又时时刻刻跟狗狗分不开，对于一个怕狗的人，你想让她变成一个爱狗的人，这简直就是做梦。这个女孩她不怕狗，他是怕狗咬的，开始他爱狗的，因为他养了狗，只不过因为狗咬了他，他怕这只狗，这是一个本质的区别。我觉得现在问题不是在狗身上，而是你压根就没有了解对方有没有男朋友。我现在害怕的就是你在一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况下面对这个狗的女主人去表白，万一他的这个感情状态不是单身呢？你觉得有男朋友或甚至有老公的女孩能跟一个单身的男孩一起去遛狗吗？
告白，坐。你看狗都急了，坐下。好吧，坐，坐。接下来你是带着他们俩一起去开启告白之门呢，还是你一个人去？我带着他们俩一起，因为我要让他帮他消除心里的恐惧。去吧。你这样，你把刀疤放我这儿来，让刀疤朝着门啊，然后你看刀疤的反应就知道这女生到底有没有来，好不好？来，让刀疤坐。刀疤，来，刀疤坐。坐。坐。他不坐，你别撒尿啊。刀疤。刀疤坐。坐。坐，刀疤。没事，不坐也行，不坐也行，就站这儿别动。我来问你几个问题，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第一。如果女生今天没来怎么办？如果她今天没来，那我就知道她心里是怎么想的了。那接下来你会怎么做呢？我觉得喜欢一个人就是要让一个人幸福嘛。如果她没来，那可能她还是对狗非常介意，那我离不开狗，那我就祝她幸福。如果她有男朋友了，那我就祝她跟她男朋友就是百年好合，白头偕老啊！但是如果她男朋友欺负她，那我就带着狗收拾她男朋友的。不能人仗狗势啊！我再问你一问题：如果女生来了，但是她却说，虽然我喜欢狗，但只是个爱好，我不能接受一个终生以狗为职业的男人，你会选择你的职业，还是会选择你的爱情？我会选择狗。宁愿放弃爱情？对，因为小时候生活在四合院里嘛。跟小伙伴去河里游泳的时候，有一次溺水了，其他小伙伴都吓呆了，只有我们家养那个狼狗冲到水里叼着我衣服就给我叼上岸了。那时候我就发誓，我一定好好照顾狗。你愿意为了终生与狗为伴，甚至这一辈子不娶是吧？要娶也娶一个能接受狗支持我的。尤其是我现在学了训狗以后，我特别特别想带着我的爱犬们去参加世界比赛。行，希望总有一个女人把你连狗一块训了啊！让我们一起倒数五个数，五、四、三、二、一，请按键。不带狗，不，没事，他现在不咬你。不行。那我把他们俩先带下来吧，要不然太晚。被咬了？哪儿啊？我看看。腿。哦，腿是吧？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叫鹏鹏。知道你来干嘛吗？听说他向我告白，然后都上电视了。这男生喜欢你，你知道吗？现在知道了。以前不知道。就。我看他非常腼腆啊，我们直接让他告白好不好？你有准备吗？没有，没有准备最好了。来，站到圈里。接下来是庞旭的告白时间。鹏鹏，其实从第一次听到你声音，包括在犬舍见到你人，那会儿就有点喜欢你了。
但是我一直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尤其是这一个多月以来，我想给你打电话，有好多话要跟你说。我希望今天借这个机会站在这个舞台跟你告白，你能给我一次机会做我女朋友吗？突然你要跟我告白，其实我也挺紧张的，还是上电视了嘛。然后我都不知道你喜欢我什么呀。喜欢你好多啊，因为我生活圈里你比他们都漂亮，还有就是我觉得你特别有爱心有责任心，就是你见着刀疤被狗贩子打，被狗贩子虐待，你把它保护下来，你把它买下来，我觉得就这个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得到的。其实我也没有你想的那么好，当时只不过就是头脑发热嘛，然后给它买下来了，其实就是想尝试一下，以前没有养过狗，但是它咬我以后我真的没有办法再接受它，其他狗也一样。其实刀疤是对人心里边还是有一定防备的，因为他之前被虐待过了，通过这一个月以来我每天对他的训练，他也有话要跟你说，我能把他带上了吗？啊，你相信我。我还是不行，我不想。就一次，就这次一次，我保证有我在，就是他咬着我他不会咬着你，我宁可让他咬我，行吗？ 你训他那么长时间能咬你吗？你再给我一次机会，也再给刀疤一次机会，好吗？只有一次，就一次，就一次。那你让他离我远一点。行行行，行行。你看，这是刀疤要跟你说的话。摸他一下。我不想摸他。刀疤，他都不想你。我还有一份礼物要送给你。干嘛？好吗？咱们俩是因为刀疤相识相遇，也是后来因为刀疤相知。我希望你能给我一次机会，也能再给刀疤一次机会，做我女朋友，好吗？我不能说对你一点感觉没有。其实我现在还是不太能接受狗，你能不能为了我放弃他们？听我把话说完行吗？因为我把他们当成自己的孩子一样，原来由第一只变成四只，由四只变成八只，现在一百多只。我不希望我把他们放弃了，因为你我把他们放弃，他们又成为流浪狗，又成为第二个刀疤。我不希望他们被别人虐待，我对他们有责任。如果我要是把他们放弃了，因为你，那以后我也能可能会因为别的事儿把你放弃了，你说对吗？我希望以后代表中国去参加比赛，参加世界比赛，为国争光。我需要你支持，也需要他们支持，好吗？其实刚才听有的老师问这个问题，然后其实我也想再确认一下。
见他怕什么呢？坐，坐。啊，多好的一家三口。行，来把那花给我，咬着。狗对主人的忠诚和无限的包。我是向我的妹妹和我的前男友告白，我希望我的前男友离开我的妹妹，不要伤害她。我师母向我师母告白，她今年都100岁了，我师母今年都97岁了。推开门一看，她跟那个女孩正在那儿一个角落里，她搭人家肩膀。如果是一个男人，他要有原则的话，他不可能再回来跟你的妹妹去谈恋爱。真的是浪子回头了，他对你的妹妹是真心的。我师母开始给你表演，猪八戒没媳妇了。在这个场上有多少男人或女人动不动就我爱你，老爷子一句我爱你没说却感动了所有的人。你干嘛呢？你放开他的手，甩你来。我们有一句话叫做这个什么样的主人养什么样的狗啊，你要是一个好主人就养出一条善良的狗，有可能你也会碰上如此幸事啊。总而言之，狗身上有我们所要学习的很好的品质，对自己爱情的忠诚，对自己爱人的无限包容，所以说我们祝福他们。好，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完美告白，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谢谢大家。